不甘节目被飞 ，EDC 女友亲友录音指证志玲洗横手。我觉得可能表子系佢平时成日都用开啦，因为之前都系成日闹我表子。吓、啊，真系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啊！明明系阿陈莎话要爆阿志玲大镬。如果真的没有说的话，你就要逼我去出来就讲一些我觉得不好听的话。点知就俾阿容姨姨抢头香。可能我觉得系佢个口头禅咯，我觉得系。可能夫唱啊夫随啦。经过你前日一言我一类嘅口头战争之后，身为主角之一嘅秦舒培终于开声啦。内容大概是说我的新衣节目组找阿舒培，但是舒培的期就有些问题要躲一躲，谁知道完之后节目组又说志玲姐姐那边的人不想让她参加，所以 out 了她。所以节目都是这样骗人的吗？要我把语音放出来给大家听吗？小姨两根花生啊，麻烦啊，不是，我是想讲志玲经理人有回应的，说一个几月前有人打给她问志玲是不是参加节目，而且不想秦舒培参加。当时经理人就答志玲的确是收到邀请，但因为没有期一，所以根本未问有什么其他嘉宾参加，亦都没权干预节目组选角，当中一定有误会，希望陈生给志玲一个公平的对待。